乌鸦在感到身体不适的时候会跑到蚂蚁堆里面，故意激怒蚂蚁，蚂蚁受到刺激就会往乌鸦身上喷射乙酸，而这正是乌鸦的真实目的。乙酸能够帮助乌鸦杀死寄生虫，缓解不适，还有消毒的作用，属于是动物界的草船借箭。人类对乌鸦其实有很多的误解，觉得它们会带来厄运，但其实它们并不会带来厄运，只会如实的传播真实的信息。乌鸦嘴本质上来说就是某种先见之明，谎言不会伤人，真相才是快刀。有人觉得乌鸦很脏，但其实它们非常爱干净，每天都会早起会洗澡，然后梳理毛发，你看这毛都洗得发亮。有时候它们还会把食物洗一洗再吃啊，非常的讲卫生。乌鸦往往给人很冷酷的感觉，但其实它们非但不冷酷，还特别八卦，会频繁的交流情报。如果你曾经招惹到某一只乌鸦，那么这个本地乌鸦群大概率就已经把你列入失信名单，碰到它们你最好小心一点。还有人说乌鸦会使用幻术，这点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呢，确实有点道理。它们确实会使用一些小把戏，比如乌鸦藏匿食物的时候，如果感觉被发现，它们就会假装继续藏匿，实则偷偷藏在其他的地方。还有一些乌鸦会模仿老鹰、猫头鹰等天敌的叫声，把不明真相的竞争者吓跑，从而独享食物，可以说是鸟类智商天花板。